累死了，应该把他们甩掉了吧？嘿嘿，想追我胸大鸡，哼！想当年我的鸡飞蛋打全，那可是威震四海呀！嘿嘿，我先找点吃的。累死我了，奇怪，这次他怎么这么能跑啊？刚刚看来我们还不能小看胸大鸡。哎，对了，我有个好主意。哎呦！ 抓住熊大鸡！胡说了，哎呀！熊大鸡，你跑不掉了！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别跑！哎呀呀！哎呀！熊大鸡还有这么一招呀！我们快追！熊大鸡，别跑！紧急通知！紧急通知！克隆农场想要脱离逃跑，现在才发现我逃出来了，监管系统比我想象的还要差。 对我来说，走出克隆农场太容易了。呵呵，本人宣布，第107次逃跑成功。嗯，接下来到哪儿玩好呢？嗯，那边是什么呀？呵呵，那边一定很好玩，就去那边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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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
怎么回事啊？走路不长眼睛的。我两只黄鼠狼在追我，它们要吃我。黄鼠狼在哪儿呢？在里边呢。熊大鸡应该往那边去了。哼，现在吃荤的都欺负咱们吃素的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有了，跟我到这边来。走吧。哦，等等我。树狗狗这边。哎，鸡呢？ 刚刚还在的，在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？不是说往这边来了吗？哪有鸡呀？可能他又跑了。老吴，他一定是往这个方向跑了。跑酷酷，我们追上去。终于安全了。 吃肉的都是笨蛋。我叫小多利，你是谁呀？我叫熊大鸡。好像不是本地的鸡啊，你到这里是来旅游的吗？这个说来话长了。什么声音啊？哦，原来你饿了呀。我带你去找吃的吧。 太好了，往这边走吧。好。天哪，吃了这么多，你吃饱了没啊？还行吧，半饱半饱，味道真不错啊。你还真会吃，真是太厉害了。哎，对了。 我刚刚说了，我是怎么到这儿来的，你还没说呢。我也是刚从农场里逃出来的。啊，逃？那你家是什么农场呀？听起来怎么像监狱呀？只是很特别啦，我们那个农场叫做克隆农场。克隆农场，好奇怪的名字呀。克隆农场里面戒备森严，动物们一般进不去，也出不来。 好恐怖的克隆农场呀，小多利，那你是怎么逃出来的呀？我当然有我的绝招了，这已经是我第107次逃出克隆农场了。这么厉害呀？那你说说看，你是怎么逃出来的？这个嘛，熊大鸡，原来你躲在这儿啊！我们找的好苦啊！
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两个讨厌的家伙打扰人家聊天。完了完了，要往哪儿跑呢？你跑不了的，你的自由行该结束了。终点站就是我瘦高高的肚子。圣诞鸡，跟我来。哦，好。哼，你们休想逃出我的手掌心！追！圣诞鸡，我们进去。站住！看你们往哪儿跑！胖乎乎，你在外面，我进去追。为什么呀？难道你想独吞熊大鸡？笨蛋！我是让你在外面配合我来抓住他们。胖乎乎，眼睛擦亮点，别让他们跑了。哦。救命啊！熊大鸡，你再怎么躲也逃不掉的。小多利，我们摆脱瘦高高了，真是太好了。来了呀，来了，看这里。瘦高高，小鸡在你左边，左边，在你左边呢，左边，左边，右边，右边，右边，你不要在那里乱叫了。黄鼠狼这下就找不到我们了，我们快走吧。瘦高高，这下你跑不掉了吧。小多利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呢？不用怕，我有办法。真倒霉，黄鼠狼，再给你来一次吧。看你们往哪儿跑！跑呼呼，再多加点水。好的。是黄鼠狼，小多利，快跑啊！怎么这么慢呢？我跑不动了。才跑几步啊，怎么就跑不动了呀？我是克隆羊，不能沾水，一沾水就头晕无力的。你倒是跑啊，碍事的绵羊，给你浇上水你就跑不动了吧。胖乎乎，走，抓住熊大鸡。好的。小多利，加油啊，加油。来了来了，快跑啊小多利，快跑啊。跑不动了。看你们往哪儿跑。小多利，加油啊，加油。小多利找到了，找到了。哎，这只鸡是怎么回事啊？先一起抓起来。放开我们，放开呀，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这开的什么车呀？猪哥哥，快看，放开，放开我们。可恶，竟然被人类抓走了。狗狗狗，熊大鸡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废话少说，我们追上去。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这么力，这是最冒险的派。
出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或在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鱼的嘴或生化兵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